这挺帅的。来，我用打火机。干嘛？等会放到这里啊，然后我们弄一个，看看我的挖掘机技术怎么样啊？能不能给它挖下来？不是，你放在这里，我要现在放。竖起来。这样放。对。现在放。放好。啊。然后你想我吗？你看我啊，看看我的技术怎么样？那这个挖下来，我就请你吃饭。不是挖，我要把这个打火机给点着。点着了，我请你吃饭。这里放了啊。你还在动呢。看着别急啊。你看。要考验技术的时候，点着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呦！看，着了，着了。哎，这个。